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电视剧《如懿传》目前已经播放到了关键的地方，随着历史上的传奇女子香妃的上线，如懿和乾隆日渐离心，全剧正式进入开虐模式。别的电视剧女主当上皇后，就是扬眉吐气的大结局了，但《如懿传》不是，她开头虐，中间虐，最后更虐。你以为好不容易等到如懿当上皇后就万事大吉了，编剧告诉你，虐才刚刚开始。剧中乾隆要求如懿专一忠心，隐忍大气，自己却朝三暮四，宠幸着高贵妃、魏嬿婉、含香剑等一个又一个的女子，为了他们，如懿一次次控制隐忍着，全靠当年的少年情分支撑着。乾隆不仅对如懿动手，还对如懿实行冷暴力，如懿稍加反抗便会遭到更严厉的打击，甚至被皇上剥夺了抚养十二阿哥的权利。乾隆一次次践踏如懿的真心，势如草芥。尤其当乾隆疑心如懿和侍卫凌云彻有私情时，竟然不问青红皂白便派了凌云彻宫刑，并把他变成太监，恩赐给如懿，让他服侍帝后用膳就寝，最后竟然以手脚不干净为由将凌云彻贬为打扫杂役，从而导致凌云彻悲惨下线，这也成为压倒帝后情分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凌云彻惨遭宫刑，剧情发展到这个阶段，渣渣龙的本质已经完全暴露无遗了，何书桓和洪世贤都要甘拜下风，乾隆喜提渣男排行榜第一名。面对如此冷心绝情的渣渣龙，亿万网友纷纷跪求如懿快点断发。有人说如懿是电视剧里最懦弱的皇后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其实她不是懦弱，她只是太爱乾隆了。她不像魏璎珞那么狠得下心，也不像甄嬛那样步步筹谋，她就像无数生活中的傻女孩那样，交出自己的一颗真心，这一生也都在期盼对方的真心。我想如果他不是从始至终都对乾隆付之全部的真心，结局也不会那么惨。也许不论是宫斗还是生活，只一颗真心交付的人终究是会被辜负。这两点大概就是如懿最鲜明的特征，也让他走上了最后的不归路。不要权力地位，只要一份情，如懿与乾隆是青梅竹马，但由于她是前皇后的侄女，所以在乾隆选择福晋时被雍正和当朝皇后阻止。但因乾隆钟爱，15岁时得到雍正赐婚，终于嫁给了当时的弘历，也就是后来的乾隆皇帝，成了他的侧福晋。后来太后被迫移居太妃住的寿康宫，是当时还未更名如懿的清英冒险向乾隆陈情，才让太后移居慈宁宫。当时太后问他，你最盼望什么？他说情深意重，两心相许，于是便有了如懿二字。乾隆那时是爱如懿的，所以他让如懿保留自己的姓字。那时的如懿便说自己不要什么权力地位，只要他的一份情。他也的确这样做了，不争宠，不争地位，只一颗真心付之，并且相信皇上也同样真心与他相待。后来他当上了继后，当皇帝问他时，他还是说可时。多年过去，皇帝早已变心，他猜疑如懿与凌云彻，便心寒相见。身处后宫，格局却不够大，尽管如懿不争，但免不了被人冤枉。阿若构陷，如懿被打进冷宫，饭菜下毒，放毒蛇，纵火，幸好每次都被侥幸逃过。纵使一直受到各位嫔妃的刁难，如懿也一直都没有心灰意冷，因为她在意的是活下去，因为她坚定的是乾隆的心意。尽管她好不容易坐上后位，却还是一心只念着皇帝的真心。她太把皇帝的真心当作宝物，这成全了前半生的他，也害了后半生的他。倘若他没有那么爱皇上，他最后也不会割发断情含恨而去。
我记得最清的一句话是他说，爱不是求来的，是自己给自己的。所以他从不争宠，不争风头，事事体贴有礼。可那个他爱了一辈子的男人是怎么回报他的呢？是让他去求自己的新欢爱自己，是让一个深爱自己的女人去劝自己的情敌。当他不信任如意和林云彻的时候，当他打如意那一巴掌的时候，我想如意就已经对他死心了。那个少年郎已经变了，太爱一个人都没有什么好下场。新一集的预告已经有如意即将断发的片段了，真的是求求如意赶紧断发修复，让他在后悔中度过余生吧。我们等得了速速跳诛仙台，等得了锦觅捅虚凤，难道还等不了如意断发吗？据史料记载，在当上皇后的第15个年头，如意随皇帝南巡，却在半路上被皇帝下令遣送回京。皇帝对他十分失望，因为他故意断发，犯了满人的大忌。但究竟为何皇后有此举动，皇帝却讳莫如深。从此之后，好不容易成就的后位就这样悄无声息地失去了。皇帝虽然没有宣布废后，但是却取回了他的册宝，还撤下了他的皇后画像，就连他死后都没有得到皇后应有的下葬规格。令人最为震惊的是，当考古学家们打开了纯惠贵妃的墓地之后，赫然发现这座墓地之中有一具棺材，里面躺着的便是乌拉那拉氏。据说当时乾隆为乌拉那拉氏下葬所用银两竟然只有207两，就连一般的官员的丧礼都比不上，甚至还没有自己的墓地。乌拉那拉氏毕竟是乾隆的妻子，陪伴着他走过了这么多年，但是死后却得到了这样的待遇，令人不得不感叹乾隆之狠心。实际上由于乾隆本人没有给出有说服力的官方说法，导致民间野史对这段轶事众说纷纭，请出轻生这样的词来形容废后，请求乾隆帝补丹诏旨表彰故后，同时亦立新后。后来在严增的供词中承认，他不过是将民间流传没有根据的议论编作奏折，以期引起乾隆的注意，留名青史。不过干预皇帝家事，这明显触怒了乾隆。乾隆谕旨里说，至其请立正宫妄言恭维之事，且欲起告四阿哥并司离间父子，实为乱民之忧，罪大恶极，必当审讯，明确典刑四事，以示与众弃之之意。这种说法流传最广，也被大多数清宫剧所采用，不过个人觉得没有什么可信度。30年的南巡已经是乾隆第四次南巡了，此时乾隆已经50多岁，血气方刚时都没干出来这样的荒唐事，不至于说到老了却忍不住了吧。而且是母至孝的乾隆出游，都是带着皇太后一起的，就算继后劝不住，那太后也劝不住嘛。都说乾隆风流成性，其实他活了89岁，妻妾不过40余人，子女才27人，比起他爷爷康熙那可是差远了。据说康熙后宫有不成文的规定，妃嫔过了25岁就不再侍寝了，乾隆可厚道多了，30多岁生育的后妃比比皆是。第二种说法是乾隆欲尽令贵妃为皇贵妃，继后受了刺激愤然剪发。我们都知道皇贵妃位同父后，一般用于死后追封或后位空悬时才会册立。在令妃之前，乾隆的皇贵妃们要不是死后追封，要不就是临终前冲洗家风。皇后好好的册立皇贵妃，就是打在皇后的脸，皇后当然接受不了。这种说法的依据，乾隆30年闰2月18日继后剪发，乾隆30年5月初10日令妃晋封为皇贵妃，6月11日行皇贵妃册封礼。我们都知道皇贵妃册封典礼十分繁琐，写金印册宝、冠服仪仗等改制需要时间，往往需要数月的时间，在不着急改制的情况下，不可能一个月内完成，
如此往前推数月，就刚好和季后剪发的时间合上了。所以说这种说法还是有几分可信度的。此外还有抑郁症说、诅咒说、偷盗大猪说等小众的说法，缺乏一定认可度，在此就不一一赘述了。43年时，乾隆曾对30年季后的剪发做出过回应，其中有一句其后自获过迁，朕仍优容如故，意思是说那拉封后犯了很多错，自己都原谅了他，只是后来剪发冒犯了国族，实在是忍无可忍才废了他，满人不可轻易剪发。那拉此时断发等于诅咒乾隆和太后早死，视为大不敬，到底是谁的错我们不得而知，毕竟这只是乾隆的一面之词，只是可以由此窥之，帝后不睦由来已久，也许南巡时发生的事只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而已。其实纵观乾隆后宫，有存在感的宠妃如惠贤、纯惠、孝仪、庆宫等都是汉妃，而那拉作为出身老满洲世家的满妃，可能并不符合乾隆的审美，而那拉的一生都在和不同的才情出众、深得乾隆宠爱的汉妃们分享丈夫，这也间接导致了他和乾隆婚姻的悲剧的发生吧。作者李硕，编辑李硕，责任编辑，为中文会独家稿件转载，请注明出处。